办法，因为我现在要赶着去坐长途大巴了哈，时间非常的赶，因为下雨之后，它所有的交通都会变得很慢，所以我要拿行李，然后就出发。买了2个鸡腿哈，2个鸡腿140，然后打包带走。没有时间了啊，真是太糟糕了。这个7点钟到8点这个时间是我最关键的时间点，就我是要去找 bus 的，然后它下雨下成这个鬼样子，这是天公给我增加难度啊。不过这些突突车好像能挡雨。留戀於夜幕雨中一個。夸張啊！那個巴士站都沒法靠近過去。下雨之後，整個城市變得特別慢啊。我竟然在8點鐘趕到啊，正好8點鐘，這裡太混亂了。Varanasi number L6。哇，裡面的空氣還挺清新的哈。Thank you。这个有点像是把人给埋进去那种感觉。早知道我要上铺的，我还以为上铺的意思是说，没想到是这样。我们来感受一下另外一种出行的方式哈。这里大概是有10个座位左右，这边是单人床，然后右边是双人床，其实有点尴尬哈，因为如果你订了一个双人床的其中一张床，然后突然这个时候来一个彪形大汉，一个印度男的跟你睡一起，你就很尴尬。我才刚上车没多久，他就开车了。然后我现在呢是坐在整辆车的最后的一个座位的走廊，就是相当于中间嘛。这个座位应该是给那个副驾或者说替换的司机用的，因为我的那个铺位是在这里面。然后这边还有个双人房，应该是没有人订的。如果是按照它这个颠簸程度的话，吃饭什么的也吃不好。我买了炒面嘛，准备开始吃，但是你看它现在来回晃，我都挺头晕的。开吃了，我怕一会再晚一点的话就更晕。还好我是点像炒面这种比较干的食物哈。如果我真的是点了个 butter chicken 上到这里来吃的话，素炒面80块钱。忘了挤番茄酱了，可以说为什么我要选过夜 bus。早上11点到晚上11点，整整浪费了我的所有的清醒的时间，我觉得这是第一很不好的哈。那幸亏是做了这个选择，所以我们今天才能去 Prime Minister 博物馆。第二是想尝不同的交通方式啊，因为火车方面呢，1A、2A 我都尝试过了，它价格来说又不太划算啊，因为卧铺大概要2000多 ，bus 只需要1000啊，便宜了一半啊。第三，如果我一路晃2个小时。到了那边晚上11点，我又要入住酒店了，是蛮亏的。之前很多的穷游的旅行者，他们通常都是过夜的方式，就选择这种方式过夜哈，其实是省了一天酒店钱。我觉得这个方式是以前我很少尝试哈，因为以前都是图舒服嘛。你看今天晚上可能是睡得不太好了，但是相对来说又省了一天的酒店钱。那什么，如果明天累的话，明天早上11、2点到了酒店，也可以先睡个午觉再出去。第4个原因就是想体验一下这个卧铺的 bus 没体验过，但是现在来看，这个司机开车挺头晕的。我跟你们这样说几句话，我都开始有点晕。我的大鸡腿都没给大家拍上啊，各位，看看我的大鸡腿，来吃一口给大家看一下。打完粉还挺好吃的，你别说。刚才看他撒粉撒的挺狠，觉得非常的晕。大家早上好啊！现在是早上的7点，说实话蛮颠簸的，所以有点晕。哎，外面风景不错。2个骑车的少女，黄牛，
其实时间过得也挺快，我这个 bus 说总的时间长度是13个小时吧。哇，1秒钟就接单了哈！各位，我到了瓦拉纳西啊，然后我要就坐一个突突车到河边，然后先入住酒店。这些人是不是搞不懂用 Uber？ 就巴巴的在这等生意，不会用 Uber。用 Uber 的人有饭吃。不信这些人，就是因为你们太多的同行已经是坑蒙拐骗惯了。10公里的车才160多哈，如果打他们这些现场的，就不知道200多了。还有100米，100多米，我自己走路哈，还蛮亲切的。这里有点像30年前老家县城哈市集这样的一种感觉。小狗狗还有牛牛，这些小时候的玩具哈，真的很像小时候爷爷带着我去买超人、奥特曼的玩具。走这条路近一点啊，很多人都没鞋穿的。我刚看到一个老奶奶，她的脚趾是好像戴那个银的戒指哈，然后戴到脚都有点变形了。牛牛过马路，牛牛你好。在这条路也看到很多风景了哈。小孩子，然后干脆面都是童年回忆啊，甚至我觉得空气中都隐约有一股干脆面的味道。check in 的过程也一波三折，一个低教育的人跟高教育的人差很远啊。他那个高教育的老板说在外面啊就要2个小时才能回来，这个叫山鸡的人呢就帮我 check in， 但是他不会英文。Exposed to the sardonic barbs of my cousin Sanjay， 就看个房啊，收个现金啊，看一下护照，这个其实明明也不是什么很难的事情，但是对于一个低教育的人来说，这就非常困难哈。他每一步他都得请示老板，就有点像是就智商低了一个 level 啊。狗狗害羞，申红雷，我一口气就睡到了4点半，然后现在4点半刚好出门。因为我在那个 DK 的那个印度指南里面呢，它有一幅非常详细的详图哈，从整个海岸线、整个河岸线都画了一遍。所以我现在呢就会按着那个我在 DK 上面看到的那个河岸线的路线去走一遍。在这么狭窄的地方还开摩托车，就总是得停下来让他们一下。这个广告牌倒是非常的欧式啊。哎呀，有个牛。不过这里面的小巷呢，其实环境啊，就是稍微差一点，因为这些动物的大小便呢，没什么人去清洗，所以就会导致有比较难闻的味道。但是也是一段一段的，比如说有一段难闻，然后有一段又 OK， 这一段就不 OK 了哈。Now, my friends, as I have shown you Indian public school, this school is for please. Here our Brahmin was our the most upper caste study here to become a priest, and they will study here for 12 years, graduation and PhD. 我是瞎走的哈，那个2个白人请了一个导游 ，Ministry of Housing and Urban Affairs。在瓦拉纳西，自古以来就有很多工人修行，成为武僧 monk
的院校。这个小院子就是其中一个遗址 ，Monk 就是暗黑破坏神3里面的那个。看这口井，咱们瞅一眼。哇，这个打水的机器，你看，一个滑轮的感觉哈。其实就这样走走看看，我就挺好。恒河的水，牛在垃圾堆里面翻找。Yes。这些花倒是全是真的啊，非常的香，真实的花香。长时间怼脸，因为很多画面呢，你不能怼脸他们怼太久，大概就是2-3秒的感觉。朝着一个正确的方向一直走。这些鲜花都是真的，一会儿看看他们是怎么用这些花。难道是要这条路下去吗？这有点像哪里呢？有点像是镇远古镇啊，就上上下下的，哎，还真是出来了。这里有一个讲解啊，噔噔噔噔出来了啊。这里就是恒河边，先跟恒河边同个框啊。这个地方呢，被称为最 holiest 神圣的一个城市啊，尤其神圣的就是下去洗澡。这是一段，应该是一段宗教的经文。亚马洛克之后居住在慕尼巴尔，它位于喀什的西侧。亚姆提尔塔沐浴并拥有达显的人，很快就会从他罪恶里面解除出来。通过沐浴和什么神致敬，周2进行沐浴就可以摆脱祖先的债务。人民的祖先总是希望，在这个日期沐浴最好的时间。我们家族的一些聪明人应该在喀什的某个地方沐浴，并且种植芝麻。如果完成了之后感觉到满足和自由，瑜伽是最好在朝圣中做啊，聆听罪恶毁灭者的荣耀。这类似就是现在这些人在做的事情嘛哈。这个画面我在旅行书上见到过，各位看看我左侧的这个类似城堡，我就打算拍2-3天这样的画面，然后就离开这个城市。看这些年轻女生好像并没有太沉迷于洗这个东西啊，这些中年大妈倒是非常的沉迷。这狗狗在河边拉屎啊，这也是正常的，因为人家是动物嘛。这里还有牛粪呢，对吧？我觉得很多人嘲笑这个是无稽之谈，因为你中国在还没有城市化之前，牛粪啊这些东西不是再正常不过。不要说非发达国家了，就算是澳洲、新西兰，那养牛养羊的，难道还有人给他们清理粪便吗？不都是在漫山遍野，你会看到很多的羊粪哈，所以就真是很无稽之谈，就嘲笑他们动物的粪便多啊什么的。难道这些狭隘的脑子的人，他们从来没有去过一些大自然的环境是牛粪、羊粪很多的吗？这个地方就叫做 Cynthia 河坛啊 ，Cynthia 河坛，和尚的祭坛的意思啊，就这个地方。接下来我会沿着这个整个河岸边一直往下走哈，中间会经过很多很多的河坛，他们好像是读 Hat 还是 Gat 啊 ，GHAT 哦，那我们就沿着这个河岸线往前走。其实这里很多朝圣者他们在干自己的事情，也没有骚扰我、影响我，我也没有骚扰他们、影响他们，这样挺好的。我拍到那些就西方风格的很喜欢的那种怼脸大头照哈。
还有些羊啊。我来印度之后挺爱吃羊的，对不起他们了，给你们一个镜头吧哈，羊们、牛羊狗狗都集齐了哈，在这个地方。我觉得小孩是最乐在其中的啊，他们不会觉得这个环境有什么不好的，就像我们小学时候嘛，小孩永远是最纯真的一个滤镜啊。在这里坐一会儿，感受一下周围的环境、周围的能量啊。这里确实是蛮好拍的，说实话，因为很多人他们埋头苦干自己的事情啊，就光是我前面的这个牛和小孩，我都已经拍得停不下来，又要继续拍了。这个画面很有意思啊。就以一个羊的视角去看着这群人类在干嘛。那么我也继续要往前走了，沿着河边散步挺好的哈。这里有个非常婀娜多姿的人啊，他用这样的方式去盯着恒河看，也是挺舒服的，就跟白人去 beach 不一样嘛。所以很多画面你可以稍微置换一下，稍微替换一下，就很能理解他们的行为。And that way, that way. That way. Hi. Okay, okay. In this time. 其实每到河岸边，就会有一个心旷神怡的感觉，让我想起很多以往过去在河岸的经历，非常原始的马达发动机的声音，就会觉得他们乘着船到河的对岸去，是非常浪漫的一件事情。Hi. Good morning, Kanika. 河滩啊，这个河滩已经是蛮脏的了哈，它这个水不知道用什么方式灌进来，垃圾池的感觉。然后前面有焚烧的场景哈，可能是最著名的那个火葬的一个潭哈，从这里挖开一个渠，然后把水倒进去，跟着小妹妹们往前走。这边的地非常的软。看，就中间这块沼泽地就是没有办法用的，因为人没办法踩进去。哇，这不行，这好软，不能靠太近。No photo. Looking, learning, no problem. If you have to see the cremation, come, I will show you. 这边堆了高高的柴火，就是葬亲人用的。哇，这个是个天平啊！哇，好帅。那个砝码那一边它还没上来呢，等我看到它的砝码往上，有点松动了哈，再加1根到2根。差不多了。好热！哇，好热，好热！哇靠，50多度！哇！各位，我给你们拍到了哈，这地方他们是不让上来的。哇，蒸的我就有点像孙悟空去火焰山一样，眼睛好像要被八卦炉熏的一样。哇，好像风向就朝我眼睛这边，不行，我换个位置。站在这里哈，我再扛个大概1分钟这样哈。You come there, working people said. Understand? So, no allow alone inside. Because take respect family. OK。So go there. 待到极限了也是。Respect working people, and after looking, learning this building inside for homeless people. 22 people, old people, sick people, no family. That building? Yeah, that building waiting to die.
So these are people working of volunteer job, Volunteer. karma job. Okay. And Follow me, I show you inside body fire. You look. OK。जानते हो क्या चीज़ है ना मैं बताऊँ देखो मैं यहाँ पर哇靠！आया हो थुआ 哇，我眼睛受不了！哇靠！就孙悟空被熏的那感觉！哇靠！满眼和鼻子都是流眼泪。 One body here, Yeah, yeah, one body there, yeah, yeah. one body there. Okay. This is high caste, high caste. High class. You know Hindu culture? Yeah, yeah. This is high caste. Low caste, down. Oh, okay. You see this house, hospice. You know hospice? Kolkata Mother Teresa house. All the people, sick people, no family, no house. They stay there. Okay. We are 20 people working like a volunteer karma. Like Indian tourists, Japanese tourists, any country people come, my job, help them, show them, teach them. For me, no money, no charge, just cross the building. Okay. There are people waiting to die. We give food, medicine, massage. When they die, my job, help them. Okay. This is bamboo statues. Body coming with bamboo statues. First body Ganga for washing, purification. After fire. Please remember, no forget, after looking, learning my culture because I do my karma. Understand? You from Hong Kong. Thank you. Thank you. Welcome, Banras. After it burns, the ash. How to do the ash? Ash family don't take. Family take bones. Bones. Okay. Men chest, lady hips, very strong. Okay. Family take little bones, they just throw Ganga. So the ash living here. You know, India, two things very expensive. When people get married and when people die. You know one body how much cost? You Guess. 1,000? Maximum 40,000, 60,000, 70,000. This is wood. Okay. This wood, mango wood, mango wood. Okay. Okay. 1 kilo like 3,000 rupees. Like normal wood, 2,500. Okay. Why use the mango? Mango is like holy wood. You see many body fire, no bad smell. Looks the bone. No, this is the body, main body. See the new body. White dress, the man. Red dress, woman. And these people, you see behind, these people, family. Oh, family. People make a donation for the family to burn the poor people. This is for your family karma, your karma. You know, one day me die, one day you die, one day everybody die. Nobody carry any house, money, family. People carry karma. Karma. Yeah. This is most important for the life. So after he died, how many days to wait till burn? When people die, family just wait 2 hours. 2 hours. Oh. 2 hours. Family washing the body, give the massage. After massage, family take bamboo stitches. They put the body in a bamboo stitches. Family give last time present, 1 by 1, 4 people carry in the shoulder. They bring body here. How to see which funeral is expensive and which one is cheap? How to see? You see this one? This is little expensive. This is mango, like a sandalwood. Sometime you see sandalwood like 9,000 rupee 1 kilo. This wood 1 kilo 2,500. Okay. This is banyan tree. This is very dry, oily wood. When the raining, lot of raining, fire never stop. They don't use a lighter. They don't use the petrol. They use only holy fire. Holy fire. Shiva fire. This fire down in the temple, little fire, 3,500 years old. For the fire. Use Shiva fire to take the blessing. They bring the dry grass with the holy fire. The interest, documentary, your photograph, family, take the permission. If you interest some photo, you can.
I see, I see. Now they start until 2 hours. But- Slowly, Okay, 2 hours. okay, Very heavy body, 3 hours. okay, okay. Let's. Now you look horrified. Okay, okay. 刚那个女生长得好像那个 Eva，就是超级大网红，两三百万油管粉丝的。 This is holy fire. Oh, okay. Shiva got fire. 3,500 years old. Always burning, never stop. They are all family people taking care of this fire. This is symbol of Shiva. Okay. You can take the blessing for your family blessing, for your blessing to do good karma. After people they help charity for the family. First take blessing. Tell your name, take blessing. Chant. God bless. God Okay. bless your family. Do again to me. I record myself. God bless. Thank you. This family they collecting the wood. Okay. 3 kilo wood money, little 5 kilo wood money. So you do by your happy heart. How many kilo wood money? $, euro family accept. 1 kilo 3,000 rupees. Oh, I just want to thank you. What you like? Can I look around? Yeah. Okay. 这里像是一个什么，像少林寺那种感觉，就是一个类似武术学校。我在那个 DK 上面看了不少，它没有一个特定的地点，因为它这样的武术学校很多哈。我觉得他们这些少林寺僧人哈，或者说这些武术学校的孩子都有一颗寂寞的心吧，就很向往外面的世界，但是他们一旦进了这里来，就是得受到这些清规戒律的约束了。这些成年之后的，就你看，相对生活就轻松很多，有说有笑的哈。So why you have the same hair? Why you have the same hair? Same hair? Yeah. Thank you. 果然是和尚啊，说的没有错。这些年纪小小的会2句英文就很不错了。刚才真的是被那些火熏出眼泪了哈。我觉得整个这个恒河边缘啊，都很难找到现代化的东西了，提款机什么的哈，我可能得到市中心去，大概离这个沿岸大概有3公里多4公里。这个灰到现在还在我额头上哈，我稍微擦一擦。这个地方还是挺古的。瓦拉纳西是号称世界上 one of the oldest city 啊，追溯到公元前7世纪。我感觉每天做这个烧火工哈，烧多了之后，自己对生命也看得比较开了。是吧？就觉得自己哪天就躺进去了，有那样的一种，然后日复一日的讲述同样的故事哈。走到哪儿？然后呢？所以现在还有两三个小时看看风景啊，差不多就到了。也不需要吃早餐什么的，因为，这个猴神庙，吃早餐的话，我觉得反而把人给吃吐了。只要你饿不死，我觉得建议在巴士上不要多吃。整体感觉还是比火车要差一个档次的，主要是省钱哈，省了1半的钱。我今天一睁开眼，我那个粉红朋友又开始嘲讽了，就说说什么来着？说你实在太勇猛了，心口一个勇字啊，用了杨千嬅的那首歌，说你就是印度这个情况，你还坐过夜大巴？印度的基建比中国差太多了，在中国做我都觉得辛苦，这点我是不认同的哈。
因为巴士你好歹是能够躺着，但是飞机的那个座位，无论你放的再低，你都是被夹着的。所以，如果你要讨论长期过夜的那种啊，飞机无论如何是最差的选项，除非你坐商务舱或者头等舱。至于我那个粉红朋友嘛，其实他也去过不少国家的哈，他也去过40-50个国家，但是你看，有时候去了国家多了，也不能扭转他的世界观哈。一聊到印度呢，无论是聊什么内容，他前面都会加一堆的贬义词，就跟我昨天念的200万粉丝的贬低印度的视频里面的留言区是一模一样的一个感觉啊。所以无论是个人还是一个群体，他只要生活在简中的环境中，他就潜移默化的都会被影响。只有极少的人才能有意识的去抵制这样的潜移默化的洗脑。我在知乎上看到一篇文章哈，就是说从2017年以来，就突然进驻了很多所谓的红色专区哈。这个东西是温水煮青蛙的，从一开始的大家觉得有很明显的反应，到后面就是一旦你的成熟的阶段在2017年以后，很多小孩嘛，2017年的时候他们可能还不上网，2017年以后你价值观才成熟的话，你是又一个潜移默化，就跟2011年谷歌没有了之后和没有之前啊，经历过和没經歷過的人，他的體感和他的記憶是有重大的區別的。還有一個例子就是我哋廣東話係咪先？即係好多細路，之前你喺B 站可以見到嗰啲採訪係咪先？屌你們廣州嘅細路，他們竟然說他們是廣州人，但是他們不會說粵語，還非常自豪的說中華這麼方便啊，粵語沒有必要學啊。更有甚者，有個小女孩說怎麼粵語聽起來像鳥語啊？這種認知不就是像今天我的粉紅朋友他們在罵印度一樣嗎？是吧？印度沒有得罪他，他甚至也沒有來過印度，但是他這樣的一個灌輸出自一個6歲的小女孩之口，那可想而知是有人灌輸給他的，不是他自己這麼想的，因為他是一張白紙。一邊坐車的過程中呢，一邊就思考到了一集視頻的標題啊，這個標題是舉國抹黑印度，表面上罵印度是粪坑，實際上把中國的青少年的觀眾的腦子給污染成了糞坑。我一直有一個基本的原則，認為其他的國家我們都只是客，不應該去過多的指責主人家的家裡面有多髒多亂多差的。你作為中國人，你最首要的任務應該是管你自己的國家，你自己國家裡面有哪些糞坑，有哪些髒亂差或者人心壞了，這些是你應該責無旁貸的站出來去痛罵的。但是如今的中國有幾個人能做到這個樣子呢？基本上99%的只會罵外國，只會罵韓國、日本、美國、印度的那些人，他們是心瞎，他們是又慫又狠，狠是對外國人狠，但是呢，這個狠呢是外國人看不見的。你敢不敢把你們平時在網上罵印度的一套，找3-5個印度男人當着他們的面去罵，對不對？這你才能做到言行一致嘛。我本來這應該是一個正常的旅行者的一個待人接物，因為你是客人，你來這裡只是3-5天，對吧？你沒有什麼太多的資格去指責他們的犄角旮旯、他們的臭水溝、他們的少年兒童受教育問題，是這些問題都存在，但是這不應該輪到我們去義憤填膺，更何況中國的那些觀眾們，他們並非義憤填膺，用義憤填膺這4個字是不能用來形容他們，他們這叫幸災樂禍，他們叫落井下石，對吧？義憤填膺是你真的站出來說，哦，我也參加 LGBT 的遊行，我也參加他們為本地婦女爭取權益的這個遊行啊，這個才叫做義憤填膺，是吧？如果我碰到這樣的活動，碰到的這樣的一些具有進步理念的人，我肯定會拍下來，把他那個故事做成視頻傳播出去，就像我在伊朗碰到的很多的故事一樣，這就是對他們國家真心的幫助。而中國的B站大部分粉紅受眾，他們並不是對於一個國家出於真心的幫助而去發表那些負面的評價。昨天我看到周恩來總理在1962年的時候來訪印度，那個時候的標語中印友好啊，團結怎麼萬歲之類的，至少比現在的粉紅觀眾的思想境界水平高多了哈。他們總是一個勁的崇拜毛主席，崇拜周總理，問題是他們有幾個能做到
或者说听从了毛主席、周总理的教导呢？没有几个人能听从，是吧？大大的标语写着“中印人民友好”，你做到了吗？没有做到。所以中国目前的这种嘴脸是堕落到你连拿出50年前的标语，他们都做不到的这样的一个程度，就是道德败坏到非常低的一个程度。其实你在这里看的时候，我会有一个感想，就会觉得他们其实下河游泳也未有何不可，是吧？因为我们很多地方也搞过什么畅游珠江啊，畅游什么长江啊，然后严格意义来说，那些地方也有些时候也没有达到游泳水准嘛。至于你说直接生喝恒河水有没有问题的话，那其实不就跟你下海游泳不喝海水是一个道理，对吧？你看那个潜水的人，他是捏着鼻子潜，他也没有说要一边喝着水一边潜，没有几个人是咕咚咕咚的直接灌水喝，所以就是说他们的这些行为没有那么难理解，因为恒河是他们的母亲河嘛。那比如说你组织一些活动畅游长江黄河，但是从科学意义上来说，那个当时的长江黄河可能不适合游泳，对吧？但是那你不是照样也会有人去游吗？就是纯粹出于热爱母亲河的一个目的哈。所以我觉得现在那些小粉去嘲笑人家这样的一个行为，我觉得是非常无聊。而且为什么我这么反感这些事情呢？是因为我们十年前、20年前我们成长的那个年代是没有这些嘲笑的声音的，对吧？你现在去看回 Lonely Planet， 去看回DK 百科，那才是一个最干净、最纯粹的一个用小孩的眼光看世界的那么一个感觉。